婚礼的前一天，我的挚爱亲人全都背叛了我。姐夫，怎么这么快就想我？你们在干嘛？我不就是跟欣欣睡了几次吗？斤斤计较个什么？这傅少血气方刚，有需求也实属正常嘛。再说了，他又没有到外面去找，都是自家的姐妹，你就不能大度点吗？哎呀，我说姐姐啊，未婚夫都被我抢走了，你很生气吧你？我告诉你，只要是你的东西，我都要抢走。这种垃圾，你喜欢就捡走好，这个婚必须退。退婚？那你就把我给安家的200万彩礼一分不差的退回来。婚是傅家定的，钱是我妈收的，你要退钱去找他们。要是还不出来，就乖乖等着跟我结婚。到时候啊，你做大，欣欣做小，你们2个姐妹一起伺候我。嫁进傅家，这是板上钉钉的事儿，你呀，别在这里这样。顶级豪门傅家的掌权人傅占庭低调招亲，传闻这位从未露面的神秘总裁，年过60，半身瘫痪，奇丑无比。傅占庭，不就是连傅远都没见过面的那个叔叔？傅占庭是傅家的掌权人，找他帮忙，一定可以退婚。我以为傅占庭又老又丑，你好啊！但实际上，傅总，傅总你在吗？傅总。你凭什么觉得我会为了你去破坏我侄子的婚事？是我异想天开了，云和傅远才是一家人，怎么可能帮我？告辞。订婚宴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安宁人呢？跑哪里去了？哎呦，傅少，你稍安勿躁，我已经派人去找了，这一会儿肯定能找回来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要找不到他，我让你们安家吃不了兜着走。我回来了。哎呦，死丫头，你哪儿去了？你知不知道啊？你差点耽误了大事。你们不是说只要我能拿得出钱就可以退婚吗？我筹钱去了。姐姐，你什么条件我们又不是不知道，你怎么可能一下子拿得出手200万呀？他身上有没有钱，我能不知道？你有本事，你把那200万拿出来呀！拿钱，拿钱，拿钱！拿钱！够了，傅远，你不就是要钱吗？我给你。你哪来这么多的钱？姐姐，你不会是出去卖了吧？我听说呀，有很多有怪癖的老头子愿意花几百万买你这种清纯女孩的第一次呢。你竟敢卖给老头的第一次，也不愿意给我？傅远，你这个人渣在我眼里连老头都不如。闭嘴！你们2个把他带到我的订婚宴，这次要是再出现什么差错，我拿你们是问。你们放开！我彩礼都已经退给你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钱啊？什么钱啊？什么钱啊？傅远，你干什么？200万就想退婚啊？我傅大少不差你这点钱，要不是我爷爷跟我说娶了你就给我10%的股份，你以为我愿意娶你这个烂木桩的？这个傅家10%的股份，那可是别人几辈子都赚不来的钱。要不是傅家受你旺夫，这种好事能轮到你吗？你这根本就是在卖女儿。卖女儿怎么了？别人家卖女儿还卖不出来这么高的价呢。就是啊，姐姐，要是傅家选的是我早就嫁了，你就别在这不知好歹了。我警告你，今天我叔叔傅占庭也来，他可是这个云城只手遮天的人物，你最好给我识相点，要是惹怒了他老人家，他一根手指头就能弄死你。不妨告诉你们，我叔叔已经决定让我成为他的继承人了，以后整个傅家
哦不，整个云城，我说一，没人敢说二。副上啊不，副总，你好厉害呀！人家真是爱死你了。安宁，今天这个订婚宴，你要是给我搞砸了，不用他老人家出手来收拾你，我就先弄死你。副上，现在时间还早，依我看呀，要不你现在就和姐姐生米煮成熟饭算了，等她真正成了你的女人，自然就会乖乖听话了。到时候啊，你说东，她绝对不敢往西。还是我的宝贝最懂我，等我拿到了股份啊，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安宁啊，本少啊就勉为其难的办了你。你别过来！安宁，就算你是个烂木头，本少也能让你柔情似水。副手，我帮你抓住他，你快上！你放开我！哎呦，我的腰啊！阿信，还不过来帮忙？别过来！你们都别过来！安宁，你要是现在乖乖听话，兴许以后结婚了我还能对你好点。你要是不听话，可就别怪我无情了。你滚开！副手，你流了好多血啊！你个贱人，你敢伤我！今天不弄死你，老子就不信服！姐姐，你伤害了副手，他叔叔傅占庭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别过来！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像傅占庭那样高高在上的人物，怎么能允许你一个贱民伤害他的侄子呢？妈，咱们今天必须帮傅少把事给办了，不然傅占庭迁怒到咱们头上，可就麻烦了。快上！要么乖乖听话，要么死！呸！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便宜你这个畜生！那老子就满足你！住手！你凭什么觉得我会为了你去破坏我侄子的婚事？是我异想天开了，云和傅远才是一家人，怎么可能帮我？告辞。站住！我不能帮你，但我可以跟你结婚。什么？我虽姓傅，但我和傅家并不是一路人，抢侄子的婚事想想就刺激。听了这个，我们就算订婚了。这全当是见面礼了，你拿去退婚。哦，我不会白白拿你的钱的，我给你写个欠条，以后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我看谁敢动他！你说谁？我不想对小薇动手。滚开！别给脸不要脸！你知道我是……看在你父母的面子上，留你一命。抱歉，我来晚了。你怎么亲自来了？说好今天一起去领证，你忘了？对不起，耽误你时间了。傅少，你没事吧？你敢动我，你死定了！我可是傅家的长孙，傅家未来的继承人。我叔叔可是云城之王傅占庭，要是他老人家知道了，可不会放过你。你放心，你这辈子都当不了傅家继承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狗叫什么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安宁外面的野男人啊！就这种货色，拿什么跟我叫板？你们走吧，我不想留在这。走！既然来了，1个月也别想走。来人啊，把这个小白打我的手给废了！傅远，你不就是要我跟你去订婚宴吗？你放他走，我跟你去。你放心，这两个小喽啰，我还没放在眼里。可是你不是不能暴露身份吗？你先走，我可以搞定的。傅少，你看，姐姐她当着你的面就跟别的野男人腻歪，真是一点都没把你放在眼里呢。安宁，你个贱货！这次订婚宴结束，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你。你还是多担心一下你自己吧。
或许过了今天，就不再是傅家人。放屁！傅家的事儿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外人指手画脚？帅哥，还是乖乖给我们傅上磕个头，认个错，没准这事儿就这么过去了。你说说你，这么帅的脸，要是破相了，该多可惜呀！再说了，我这姐姐啊，要钱没钱，要风情没风情的，美女多的是，为什么要掉在这棵歪脖子树上呢？安心，你还要不要脸？你就只会勾引男人吗？我才没有，我可是对傅少忠心不二的。你这种女人，我嫌脏。废什么话？你们几个还不动手？傅远，我劝你最好马上收手。你要是动了他，后果你承担得起。在云城还没有我打不得的人。你快走吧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反正今天只是订婚宴，等订完婚我就去找你领结婚证，他们以后就拿我没办法了。你个贱人，你还想当着我的面跟这个野男人私奔不成？你个不要脸的东西啊！等你回来，我就把你关到地下室，等结婚了，我再放你出来。我看你还怎么乱搞！咱们第一件事啊，就是把这个小白脸给我做掉。我要让他知道，在云城敢动我傅少的女人只有一个下场，死！傅家管家到。战庭少爷怎么会在这儿啊？郑少爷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刘伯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个小白脸居然敢伤我，您一定要帮我跟叔叔说啊，查清这个小白脸18代的底细，我弄死他！孙少爷，你要慎言了，订婚宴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贵宾们都到齐了，老爷叫我来催你赶快出发。行，等我收拾完他再走。孙少爷，你这是行凶伤人呐！战庭少爷最看重晚辈们的人品啊，这事儿要传到他那儿，你怎么交代啊？怕什么？在场全都是我们的人，有谁会告发我们吗？不会不会，我们巴不得傅上好好出出气呢。这个小白脸嘛，贱命一条，死不足惜。你要谨言慎行啊！战庭少爷手眼通天，他可是时时刻刻的关注你的一言一行。你们俩还在干什么？滚出去！刘伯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还不滚！刘伯，连你也要忤逆我吗？刘伯，连你也要忤逆我吗？孙少爷，现在不是老奴在忤逆您，是您在忤逆战庭少爷。叔叔那边有我爷爷来应付着呢，您怕什么？订婚宴马上就要开始了，难道你要老爷和客人们都等着吗？安妮小姐，您说句话呀！您是傅家的管家是吧？麻烦您跟傅家人说一声，我已经跟傅远退婚了，我是绝对不可能嫁给他。闭嘴！刘伯，麻烦您跟爷爷说，我一会儿就带安宁回去。那请你先把刀放下。凭什么？这个小白脸差点掐死我！可是我看到你在持刀伤人，你再不放下刀，我可要禀报战庭少爷了。你满意了吧？安小姐，婚约既然已经定下了，就不要轻易破坏。请安小姐跟我们走吧。我已经嫁人了，不可能再跟傅远在一起了，你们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刘伯，您先喝口水吧。您还不知道吧？我这姐姐啊，跟这个野男人结婚了，她做出这样背叛傅家的事儿，绝对不能轻饶了她。安小姐，这是真的吗？没错，我已经和……他就是和我结的婚。我看傅家的订婚宴也取消了吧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傅家的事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外人指手画脚？啊，对，哎呀，我老糊涂了。来的时候啊，老爷就说了哈，取消了这次订婚宴。什么？刘管家，这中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
这好好的订婚宴怎么能说取消就取消呢？拴不住富家的女婿，我以后可怎么享受荣华富贵啊？那傅爷爷有没有说订婚宴为什么会取消？他是不是觉得我姐姐水性杨花，所以不要他了？我的机会这不就来了吗？刘伯，怎么好端端的就取消订婚宴了？那爷爷答应我的股份到底是给还是不给呀？千真万确啊，孙少爷。现在请你跟我回傅家吧。啊，见了老爷，你问便知。妈的，小的，你给我等着！我们走吧。哎，阿宁啊，你这是不是哪里做的不好，傅家老爷子不满意了？你赶紧，我带你去磕头赔罪，说不上他一高兴啊，就原谅你了。我不去，我没错。哎，你说你这个不孝女啊，我们家的前程都让你给毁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傅家这个靠山不能丢，赶紧去赔罪，说不上啊，还能让你跟傅少结婚。反正现在婚也退了，你既然这么喜欢荣华富贵，那你让安心去勾引傅远啊。你还学会顶嘴了是吧？看我打！你个小王八羔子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再往上送啊！你别伤害我吗？他都这样对你了，你还要护着他？毕竟他把我养这么大，请你看在我的份上，不要伤害他好不好？那我们先回家吧。不就是个小白脸吗？安宁，你给我等着，早晚有一天我会把他抢过来。对不起，刚才差点害你被打。这个世界上还不存在能动我的人。那你为了我打了傅远，他会不会回去和傅爷爷告状啊？他没那个胆子。我们这是去哪儿？去领证。我家的情况你也看到了，如果你跟我结婚的话，会增添很多麻烦。如果你后悔了的话，我现在就可以。我傅占庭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既然认定你做我的妻子，就不会轻易的放手。来，新郎新娘靠近一点，好不好？哎，微笑。哎，对喽。没想到我竟然就这么结婚了。证既然已经领了，今晚就搬过去。好。什么？今天晚上就一起住？爷爷，你怎么把订婚宴取消了？跪下！什么？我让你跪下！爷爷，我什么错都没犯，你怎么又打我？你这个蠢货！我问你，你今天是不是差点闹出人命了？那是他们先招惹我的，我能不还手吗？哎呀，你是什么德行，我还能不清楚？你叔叔本来打算把你培养成合格的接班人，然后把傅家都交给你。可是你今天的表现让他彻底失望了，他还让我把你逐出傅家呢。爷爷，这不行，你得向叔叔帮我求个情。求情？你看看，你叔叔把你这些日子做的那些破烂事都整理成册，摆在我眼下了。你说我怎么拉得下老脸替你去求情？这芝麻绿豆大的小事，有什么好计较的？别的不说，你就说订婚这件事吧。一边跟安宁订了婚，又和安心不清不楚。你不知道，你叔叔最恨的就是朝三暮四、三心二意之人。你竟敢在他的眼皮子底下作妖！你说我给你千挑万选的媳妇儿，你不好好的守着，非要去跟别的人鬼混，我管不了你了，你滚吧，滚！爷爷，您不能不管我呀，您最疼我了。最近我也不知道哪里得罪了叔叔，您要不带我去向他当面道歉吧？不会见你的，他现在连我都不愿意见了。您可是他爸呀，他能不给你面子吗？要不是当年他母亲，罢了，不提也罢。
就算娶不了安宁，还可以娶安心呀。安心那个小妖精，不知道比安宁好了多少倍。要是娶了她当您孙媳妇儿，你肯定喜欢。以后少跟安心这种女人来往，这种女人她只会吸干你的血。哎，爷爷，您之前答应我那10%的股份，还算数吗？还算个屁！傅展庭为了防止我偷偷的把股份转让给你，早就把我的股份全夺走了。爷爷，那怎么办？我可是你唯一的亲孙子，你总不能什么都不给我吧？滚吧！我现在自身都管不了了，还管得了你？该死的小白脸，就是他坏了我的好事。查到他是谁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丫头，醒了。傅爷爷，是你绑架的我？傅占庭那小子不让我见你，所以我只好出此下策，你见谅。这里是1个亿，拿着它离开傅占庭。他是我最优秀的儿子，应该找一个更好的女人做他的妻子。抱歉，我不能接受。丫头，做人不能太贪心，你配不上他。再说了，因为你把傅园和傅占庭的关系搞得那么僵，你心里过得去吗？老爷子，你未免管得也太宽了。我这是为你好。所以当年抛弃我们母子，害了我妈为了生我难产而死，也是为了我好。傅远他本就花心母亲，恐怕也是遗传的你吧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还想让我好好对待傅家，就乖乖听话，否则我可不是一个讲亲情。我们走。逆子啊！你没事吧？老头子50岁那年，在国外遇见了我妈，他们很快就坠入了爱河，并且怀上了我。我母亲一直以为他是单身，没想到他居然在国内已经结婚生子。就在快生我的时候，我妈知道这件事就大出血，她甚至连抱都没抱我一下就去了。你知道吗？直到现在都不知道被人拥抱是什么滋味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以后会多多抱抱你的。尽快搬过来吧，不准离开我，我也不会离开你。可是傅先生，我们的婚约只有1年时间，1年以后我们还是会分开的。姐姐，你这是干什么去啊？搬出去住。姐姐，你难道不要我和妈妈了吗？是你们不要我，我跟傅家已经退婚了，对你们也没有任何用处。我难道还不能搬出去吗？哎呦，姐姐，你看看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？咱们可是亲姐妹，这亲人之间哪有隔夜仇的？来，喝口水，就当妹妹我呀给你赔罪了。谁也喝了，我走了。蠢货，真以为我把你当姐妹啊？你不过就是我们安家的一条狗。待会儿傅少就会过来，你今天呀就给我好好伺候他。收拾好了吗？我派人去接。傅少，你直接过来吧，我这边都安排好了，放心。保证他呀，乖得像只猫似的。喂，是小白脸哥哥吗？安心，安宁呢？我正要跟你说呢，姐姐她出事了，现在昏迷不醒，你一定要来救她呀。她现在在凤阳路26号，你一定要快点来哦。你以为我会信你吗？
查一下安宁的位置在哪。夫人的手机定位在凤阳路26号。安宁呢？哥哥，你来的好慢呀，人家都等着急了。我问你，安宁呢？我那个呆板的姐姐到底有什么好呀？哥哥，你看看我这浑身上下呀都是宝。别逼我打你！哎呀，人家好怕呀，我才不信你真的舍得打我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安宁在哪儿？在安家，她在安家。我是她的妹妹，你要是掐死了我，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这个该死的小白脸，你给我等着！迟早有一天，我会让你跪倒在我的裙下。你个小东西，真以为本少拿你没办法？今天本少就办了傅远，是你和安心联合起来算计我。你啊，还算有点脑子。不过现在你已经知道的太晚了。是不会和你在一起。滚开！今天啊，本少一定要办了你，这样咱们就能结婚。我的叔叔就会重新定我为继承人。你叔叔要是知道你动了我，绝对不会放过你。他才不会管我们的事儿呢。我是你婶婶，他是不会放过你的。我看你是药糊涂了吧，还想当我婶婶？我叔叔已经半截入土了，长得又老又丑的，你还惦记他干嘛？他才不丑，他是个大帅哥。大帅哥在这儿，你就不要想着别的男人了。乖，小哥哥，好疼你！救命！救命！乖，小哥哥，好疼你！救命！救命！刚刚是哪只手动的？啊！疼！你个小白脸，你居然敢拍我！我叔叔一定会弄死你的！啊！该死的小白脸！我不仅要弄死你，我还弄你祖宗18代！好啊，我等着！啊！傅占庭不要！你就是想死！傅占庭，我好难受，求求我！不会有事了，带你回家。占庭，我很热，我好想脱衣服。安妮，你再坚持一下，会让人睡了。帮帮我，我好难受。傅占庭，你过来啊！过来嘛！安妮，你冷静点。我很冷静，真的。我记得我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，不小心看到你的腹肌，我还想看。我是不会乘人之危的，你别白费力气了。是吗？那我偏要试一试。为什么妈妈一点都不爱我？为什么妈妈对妹妹那么好？为什么妹妹什么都有，而我却什么都没有？我连没人要的野孩子都不如。没事，以后我会对你好，我们陪着彼此，好不好？好。爷爷，那个小白脸
欺负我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这件事你叔都知道了，我管不了。那我也不能白打呀！你个孽障，我让你老实一点，老实一点，可你就是不听，非要去跟那个安宁过不去。我没有啊！你还敢撒谎！你个孽障！爷爷，我错了，爷爷，我真的错了。你快让叔来看看我吧，看到我这个样子，叔肯定会心疼的。叔不是也没结婚吗？膝下也没有儿女，就等着我给他养老送终呢。他怎么可能对我这么狠心？你这个不成器的东西啊！我还打算把你安进傅家的公司锻炼锻炼，可是现在肯定不行了。都是我的错，爷爷，你消气。你少惹你叔叔生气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要是再闹出什么幺蛾子，就别怪你叔叔不顾血缘亲情了。他可是比任何人都狠。暂停啊！我把傅远的卡给停了，他不敢再惹事儿。再说了，他也是你的亲侄子，你就网开一面啊！不可能，个身子都埋了半截的人，想替孙子求个情，却被儿子拒绝了。你说这都什么世道啊？演完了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当年要不是你寻花问柳又不负责任，我母亲怎么可能死得这么早？傅家没有资格跟我谈条件。再怎么说，也是我的亲儿子。儿子，听老子的话，天经地义。我没有你这个福气。保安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你敢！不孝的东西，不孝的东西啊！保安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你敢！不孝的东西，不孝的东西啊！爷爷停了你的卡，那以后我们没钱了怎么办呀？怕什么？公司有的是，直接去财务拿就行。那我要买最新款的包包。买，只要你听话，你想要什么我都买。抱歉，没有约，禁止。部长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再不让开，小心我让我叔叔革了你的职！好大的口气！这公司难不成是你父上？你让我叔叔革了你的职！好大的口气！这公司难不成是你父上？我说哪来的骚气？原来是你们这对狗男女。你对自己的认知倒是挺准确。哎，这可是傅氏，你难道要在众目睽睽之下动手打人吗？他们俩还不可在这公司。你个贱女人，你也知道这里是傅氏，你带这个野男人回来，要找死啊！别冲动，这个贱货说的对，这里可是傅氏，有无数双眼睛盯着你呢，被有心人抓到了把柄。不过啊，也不能这么轻易放过他。小心啊，别被有心人抓了把柄。不过呀，也不能这么轻易放过他。还是你这个小东西懂我。这样吧，你们啊，现在跪下来给我道歉。
把我的鞋底给舔干净，我就饶了你。不可能！安宁啊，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帅哥，我说你呀，要不还是乖乖认错吧，别待会儿真的把傅少给惹怒了，到时候你哭着求他都没用。说话就说话，别动手动脚。还真是条护食的狗，那也比不过你到处发气。你还真是条护食的狗，比不过你到处发气。哎呀，傅少，你看他们，我只是想让他们认错，姐姐就骂我。别怕，哥哥来替你教育他。安宁，你个贱女人！我没有追究你给我戴绿帽子的事儿，你敢欺负我的家人？你想死？哎，傅少，傅少。看来之前的教训还不够深刻。你他妈愣着干什么？他给老子推倒了，赶紧给我滚！滚！赶紧的，这是你能待的地方，赶紧滚！听见没？给我滚！你被开除了，去人事领工资。那不是，还不快滚！先生，抱歉，他是新来的，不得规矩，您请进。你们不能进。睁大你的狗眼，给我看清楚了！这个地方姓傅，是傅家的产业，我是傅家的长孙，傅家未来的继承人。你不让我进，就跟整个傅家作对。不管是谁都不能进。凭什么不让我进？让那个狗东西进？这公司是他家开的。傅少，你要是再不走，我就禀告傅老爷子了。你给我等着，我让我爷爷开了你。傅少消消气，大不了我们找人把他们俩揍一顿。好，你知不知道这个野男叫什么名字？不知道。走。废物，全是废物，查个人都查不到，花这么多钱养这帮废物有什么用？哎呀，消消气嘛，你要是气坏了身子，我可是会心疼的。还是你会心疼人？既然查不出那个野男人的底细，那我们不如从安宁下手。只要我们能把他弄出来，不就能知道那个野男人到底是谁了吗？还是你这个小东西聪明。安宁是那个野男人的软肋，等抓到了他，套出了他的身份，到时候啊，我要这两个人一起死。你说，给你找个好人家吧，你不嫁，你非要嫁个外面那个野男人。这个呀，妈管不了你。可是你总不能你找个什么样的人都不能让妈知道吧？那你想怎么样？你呀，把他领回来，让妈看看。妈呢，给你把把关。我会跟他讲的。怎么了？我妈想见见你，了解了解女婿。行，那就见见吧。要是那个野男人只是个没权没势的小白脸，那我就直接做了他。路上时间久，你肯定渴了吧？来，喝口水。我嫌脏。没关系，到时候双拳难敌四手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哎呦妈，你看姐姐她丈夫针对我。女儿啊，没事的，等以后啊，你姐夫跟你熟了，就不会对你有偏见了。
这上次见面呢，也没好好聊聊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白寒，白天的白，寒的寒。那你家是做什么的？几口人呢？我母亲在国外病死了，这几年就我一个人孤苦奋斗，也算是小有成就。没事儿，都过去了。这么说，你家境一般，无权无势，就这，你凭什么娶我安家的女儿啊？看来伯母对我是很不满。你还算是有点眼力见。既然他无权无势，还跟他废什么话？动手！既然他无权无势，还跟他废什么话？动手！你们想干什么？你说我们想干什么？当然是宰了他，然后把你绑了，嫁给富少。乖女儿，你乖乖的嫁给富少。从前你顶撞我的事儿，通通我都不计较。这件事我会考虑考虑。你等下抓紧时间，改天就走了，别被他们捉住了。你放心，我可以的。现在你的人都不在这儿，你打不过的。听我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。这样吧，你们放他先走，等他走了，我再考虑要不要嫁给富少的事。你们两个一个也别想走！一个也不准走！考虑啊？你考虑什么啊？等他死了之后，你自然就成为了一个寡妇，到时候啊，还是乖乖的嫁给我。等你嫁给了富少，他就能拿到富氏10%的股份，成为他叔叔钟义的接班人。到时候啊，整个富家都是我们富少的。没错，你要是现在啊，给我乖乖的跪下磕头道歉，兴许我能给你一个舒服的死法。做梦！你就是一个卑鄙小人。傅占庭那么优秀的人，怎么可能选你这种混账做他的接班人？小贱人，你再说一遍！再说一遍怎么了？就算再说100遍、1000遍，你也就是一个卑鄙小人！你敢动我？你敢动我的人，滚！你个废物！你们两个还愣着干什么？咱们3个一起上，把他治得服服帖帖。这一次，我不仅让你跪着磕头给我道歉，一刀一刀把你剁成肉泥。你快走，他们不敢杀我的。你个小贱人，居然敢当着我的面维护这个野男人！那我先把你打服。这次轮到你了吧？不准碰他！刀给我，剁了这个小贱人的手！傅远，我给过你太多机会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来人啊，把他给我带走！是，副总。你们两个是谁？放开我！我可是傅家的继承人，惹怒了我，你们统统都得死！死！没事吧？你回家吧。这个白寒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不知道啊。带上来。你个狗日的！
快放了我，不然我杀了你！嘴巴这么不干净，傅家人就这么教你的？你还知道我是傅家的？要是我爷爷知道了，他也不会放过你。我倒是想知道他怎么。爹，这2巴掌是挺爷打，既然他不教你怎么，我就教你怎么做人。这狗娘养的杂种，等老子出去了，不仅要把你杀了，还要捐你妈的坟，把你妈的骨灰当你面养起来，找死！我叔叔可是傅占庭，你这样打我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就是那个没妈养的，不知道哪里蹦出来的小喽啰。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就是你口中说的傅占庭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，我不信。你爷爷马上就到了，到时候骗没骗你，你不就知道了？喏，这不就到了吗？阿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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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歹他也是你的侄子，你再怎么不待见他，也不能做出如此的残害至亲的事来呀！我的好侄子刚刚不仅要把我大卸8块，还扬言要把我妈的骨灰给扬了呢！我的好侄子刚刚不仅要把我大卸8块，还扬言要把我妈的骨灰给扬了呢！都怪我，都怪我，都怪我教导无方，才使这个孽畜如此的行为不正。你口里的孽畜，就指望着你来教训。占庭啊，我知道他触了你的逆鳞，就是刺1000次、10000次也不为多。爷爷，可是毕竟是我们傅家的长孙，也是你的亲侄子，看在我一把年纪还舔着老脸替他求情的份上，我立刻带着他出国，永生永世绝不踏足国内半步，也绝不再插手傅家和你的事，我发誓。我发誓。最晚今晚我要听到你一见的消息。行，我们永不再见。姐姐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就给我个机会，让我向你赔罪吧。不必了。我和妈妈都被你老公的保镖打了一顿，到现在伤都还没好呢。那是你们活该。我知道，算计你是我的错，可是现在傅少出国了，我除了你和妈妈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就算是这样，你都不肯见我一面吗？再怎么说，她也是我唯一的妹妹，好吧？傅少出国了，我再也没有机会嫁入豪门了。你心里是不是很高兴？如果你来就是为了说这些，那我没什么好谈。都怪你！怪我？要不是你那么优秀，处处压我一头，这些年来我怎么会过得那么惨？你惨？家里吃的用的都是你的，我连捡你剩下的都要被妈妈骂。
当然说我惨了。我好不容易找了一个好老公，可以嫁入豪门，享受荣华富贵，全都被你老公给毁了！不可理喻！安宁，你个贱人，去死吧！没事吧？你是？宝贝儿，摔疼了吧？爸爸来抱你啊！丫头，你怎么哭了？丫头，你怎么哭了？是哪里受伤了吗？我送你去医院检查检查。我没事，我就是想起一些难过的事情。不用了，您去忙吧。妈，不好了，我看见安宁他爸了。什么？安宁他爸不早死了吗？怎么还活着？你不是说安宁他爸在他4岁那年外出做生意发生意外，音信全无了吗？可是我今天明明亲眼看到了他开着豪车，西装笔挺，一看就很有钱。可想当年呢，我是安宁妈妈的保姆，谁知道安宁他妈妈是个短命鬼。听说他爸爸失踪的消息啊，一着急受惊吓，直接心梗死了。在他死之前呢，他跟我说，在安宁的名下有一大笔财产，等到他25岁的时候，就有人要上门交给他。等到他25岁的时候，就有人要上门交给他。要不是为了这笔钱，我们家也不至于养这个赔钱货养到现在。绝对不能让安宁他爸爸知道是我拐走了他的女儿，更不能让他们相认。既然是上天让我们先认识了安宁他爸一步，好，那就是天助我也。上楼去找安宁的头发。今天妈就让你去找安宁他爸认祖归宗。我真的是你走失多年的亲生女儿呀！这么多年来，自称是我闺女的人，没有1万也有几千呢。小姑娘，我劝你年纪轻轻的，应该找一个正经的事做，不要随便认爸。保安，送客。你要是不信，就拿去做亲子鉴定。你要是不信，就拿去做亲子鉴定。闺女啊，这些年受苦。爸，孩子啊，这些年你过得还好？爸，这些年我被安家收养了，安妈妈待我很好，爸爸你可千万不能亏待她呀。好，放心，爸爸肯定会待安家好的。就是安家那个叫安宁的亲生女儿，总是欺负我，她经常嘲笑我是没爸的孩子。就是安家那个叫安宁的亲生女儿，总是欺负我，她经常嘲笑我是没爸的孩子。敢这样对待我女儿，我一定好好收拾她的。这就是叶师了，我一定要好好工作，养活自己。这就是叶总吩咐我们要好好收拾的人。没错，就是他。走。这不是叶总要的资料吗？你这不搞湿了，还不赶紧去重新打印？明明是他先泼的我，还敢顶嘴？你是不是不想干了？我现在就去打印。哎，地上一坨水，你不赶紧把它收拾掉了？
叶总，我们之前见过，在路边，你还记得吗？出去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公司里面的人好像都不太喜欢我。啊？你去了哪家公司？叶氏啊，老板叫叶军，看起来明明是个很和善的人啊。叶伯伯我认识啊，确实人挺好的。那为什么我总感觉他对我有敌意啊？哎呀，别想太多了，明天还要上班呢，早点睡吧。张宁啊，怎么突然想到找我喝茶？正好我有件喜事要告诉你。哦，什么喜事？我失散多年的亲生女儿啊，终于找到了。我失散多年的亲生女儿啊，终于找到了。这可真是件天大的喜事，恭喜伯伯了。不知道是谁，我认识吗？她叫安心。真没想到啊，在我记忆中还没有腿高的个小不点儿，一眨眼呐，居然长成那个大姑娘了。安心，怎么会是她？怎么，你认识？叶伯伯，您跟她做过亲子鉴定吗？当然了，她当我的面呢，拔着头发做的鉴定，错不了的。我下个月呀，准备办场盛大的宴会，向所有人宣告我叶军女儿的回归。你呀，一定要来捧场。到时候我倒要看一看，谁再敢欺负我的宝贝女儿了。到时候我倒要看一看，谁再敢欺负我的宝贝女儿了。还有人敢欺负您的女儿？可不是嘛，一个叫安宁的女孩子，看起来挺乖挺漂亮一孩子，居然这么恶毒，这些年来处处欺负我的女儿啊！算了算了，我啊不想听个晦气东西了。张宁啊，我女儿长得可真漂亮啊，有没有兴趣想成为你叶伯伯的女婿啊？我已经结婚了。什么？你什么时候结婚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娶了哪家的姑娘？有机会呀，带给伯伯我看一看。就是您刚刚说的那位安宁。就是您刚刚说的那位安宁。我希望叶伯伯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不要故意针对我。什么？这个恶毒的东西居然是你的妻子？安宁她很善良，叶伯伯，您别这么说。善良？善良她会一直欺负我女儿吗？你可以走了，我不想看到你。那就下次再打扰你。最近我终于找回我们俩的亲生女儿了。爸，你别难过了，妈在天之灵看到你哭，肯定也会难过的。你说的对，你妈肯定不愿意看到我难过。你妈肯定不愿意看到我难过。闺女啊，今天呢，咱们唠唠嗑啊。爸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之前跟您说过的那个总是欺负我的女孩？记得，叫安宁对吧？对，就是那个安宁。她仗着嫁了个有钱的老公，整天耀武扬威的。爸，你帮我收拾收拾她吧。好，爸肯定会帮你收拾她的。通知下去，和傅氏合作的几个项目，资金全部抽回来。叶总，您和傅总不是朋友吗？商场如战场，哪有永远的朋友啊？赶紧通知吧。是。傅占庭，敢欺负我的女儿，不给你的教训，我就不是叶军，
傅占庭，敢欺负我的女儿，不给你的教训，我就不是叶军。总裁，不好了，叶氏那边突然撤回了合作项目的资金，现在我们所有的项目都终止了。叶氏有说明是什么原因吗？没有，总裁您还是联系一下叶总吧。叶伯伯，是我什么地方做的不对，让您不高兴的？你让叶氏撤出项目资金。哼，副总，你哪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？让你的女人仗势欺负我的女儿，真当我女儿背后没有靠山的吗？您看晚上我们见面吃饭聊聊这个事儿怎么样？我们这么多年的交情，我不想因为一点误会而闹掰。我们这么多年的交情，我不想因为一点误会而闹掰。见面就不必了，让你的女人去向我女儿下跪道歉，否则没什么好谈的。不行，安宁并未做错什么。那你的意思都是我女儿错了？傅占庭，我警告你，如果你要执意要保护那个女人，就别怪我不顾多年的交情了。撤回资金就是第一步。我的老婆，我自然要保护。叶伯伯，你既然要执意如此，我们的谈话也没有必要。总裁，我们真的要和叶氏闹翻吗？先调资金，把项目资金补上，其他的事儿再说。是。你听说了没？那个富士股票最近大跌。你听说了没？那个富士股票最近大跌。富士怎么会股票大跌？咱们叶家老爷子这人富士集团撤资了，导致人富士集团的资金链他跟不上。我这事都传开了，你知道吗？走。不行，我要去找傅占庭。哟，安宁，你还有心思来上班啊？我上不上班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让开！安宁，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这可是我爸的公司，你敢得罪我？你怕是还不知道吧？我们叶家可是比傅家还要厉害的豪门呢。你说这些是什么意思？安宁，你不就是仗着白寒，老是在我面前耀武扬威的吗？你说这些是什么意思？安宁，你不就是仗着白寒，老是在我面前耀武扬威的吗？现在我是叶家大小姐，不管那个白寒是什么来，我想捏死他，就跟捏死一只蚂蚁一样。安宁，我劝你呀，还是现在下跪磕头给我认错吧，然后再把白寒乖乖送到我床上，我就放过你们。否则你就等着白寒破产，流落街头吧。都怪我，如果不是我，傅占庭也不会与叶家成为敌人。我不能让他破产，我这就去求叶总，求他放过傅占庭。叶总，我错了，求你放过我丈夫。叶总，我错了，求你放过我丈夫。爸，谢谢你为我出气。傻丫头，你可是我的宝贝女儿啊！我不给你出气，给谁出气啊？哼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就是你在安家一直欺负我女儿，对吧？怎么，现在知道错了？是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请你放过我老公。放过你老公，那我女儿这么多年的委屈不白受了？叶总，你要如何才能放过她？你说，只要我能做到。爸，你可千万不能放过他们，他们之前那么欺负我，要不是你找到我，我指不定被他们欺负死了。好，不会放过他们的。
就是他一直在欺负你，对吧？今天呢，我把这个女人交给你，随便你出气。好，不会放过他们的。就是他一直在欺负你，对吧？今天呢，我把这个女人交给你，随便你出气。真的，爸，你对我可真好。爸好不容易找到你呀，不对你好，对谁好？安宁，你可算是落到我手里。你说我该怎么教训你，才能出了我心里的这口恶气？贱人，你敢瞪我？没有，你还敢还嘴？安宁，你是不想救你老公吧？安心，是不是只要你出了这口恶气，就不会为难他？没错。安心，是不是只要你出了这口恶气，就不会为难他？没错。既然你这么想求我原谅，那你就自己扇自己耳光，扇到我满意为止。哟，怎么自己打自己下不去手了？那你老公那边我打，求你放过他。用点力呀，声音还不够响。再大点声！再大点声！星儿，爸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狠心？可是我也不想的，我只是一看到他，就想起来我被欺负的时候，我怎么会认为你心狠呢？你这样对待他，完全是他自己咎由自取啊！就是，安宁啊，安宁，你也有今天，起来吧。你消气了，你愿意放过他了？我什么时候同意了？安宁，你现在可真像条哈巴狗似的跪在我面前。咱们两个的怨是几巴掌就能解决的吗？你做梦，根本就没有想过放过他。你还不算太蠢，不把他弄破产，我怎么把他搞到手呀？根本就没有想过放过他。你还不算太蠢，不把他弄破产，我怎么把他搞到手呀？叶总，你们难道要言而无信吗？哼，你这种恶毒的女人，还敢跟我谈信用，你也配？就是。安宁，你今天落到我手里，算你倒霉。今天不把你扒层皮，不叫安心。你不是想求我原谅吗？你还不赶紧给我磕头认错！别以为晕过去就没事儿，这事儿还不算完。安妮，别以为晕过去就没事儿，这事儿还不算完。安妮，你们找死！你这是准备跟叶氏为敌吗？叶伯伯，看在多年的交情上，我并不想与你动手，但你不要欺人太甚。白涵，安宁到底有什么好？你要为了他得罪我们叶家？他哪儿都比你好。今天
你做下了一切我能记住。你等着。爸，他不会要和我们鱼死网破吧？别担心，想动我们叶家没那么容易的。总裁，我已经按照您的要求把国外的所有资金全部调回，股价大涨。您真的要与叶家殊死一战吗？如果连自己的女人都保护不了，我还算什么男人？您真的要与叶家殊死一战吗？如果连自己的女人都保护不了，我还算什么男人？行了，你出去吧。什么事儿？白涵，你要是不想破产，最好来安家一趟。好。这个女人又想耍什么坏？你终于来了，你找我究竟想干什么？怎么这么没耐心啊？那我就开门见山的说了，白涵，我要你抛弃安宁，做我的男人。你在痴人说梦。痴人说梦，你还当我是以前的安心吗？我爸可是叶军，你要是不想破产，最好识相。你还当我是以前的安心吗？我爸可是叶军，你要是不想破产，最好识相，讨好了我说不定啊，还能让我爸放过你和安宁。你真以为叶家能在云城只手遮天？怎么不能？我们叶家可是跟顶级豪门傅家不相上下的豪门呢。白涵，你最好识趣点，把我哄开心了，说不定啊，我还能让你做豪门女婿。豪门女婿？你说真的？是啊，我这么喜欢你。但叶伯伯想并不喜欢。我爸这么宠我，只要我撒娇，他肯定会同意的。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哎呀，别光站着了，陪我去沙发上坐一会儿。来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哎呀，别光站着了，陪我去沙发上坐一会儿。来，白涵，你知道吗？自从我第一眼见到你，就已经喜欢上你了。要不是因为安宁，我们俩肯定早就在一起了。你不是一直都喜欢傅远？哎呀，傅远哪能跟你比啊？你可比他帅多了。你们在干什么啊？姐姐，白涵已经是我的男人了，他答应和我在一起了。不要我了？这还用说吗？没看我们正亲热着呢。闭嘴！我没有问你，我要听他亲口说。姐姐，我看是昨天在我爸的办公室，你得到的教训还不够啊！这么快就好了伤疤忘了疼，敢吼我了？你真的选择了他？这还用说吗？姐姐，我看是昨天在我爸的办公室，你得到的教训还不够啊！这么快就好了伤疤忘了疼，敢吼我了？你真的选择了他？这还用说吗？白涵他选择我才是最明智的选择。你难道要他为了你被我爸打压破产，最后流落街头吗？你是心甘情愿的吗？当然是心甘情愿的了。做我叶家的女婿，可是别人求都求不来的。好，既然你做出了选择，那么我离开。安妮，你放心，回去我就会把离婚协议签了，我不会纠缠你，也不会拖累你。安宁，你说你早这么识趣多好呀，就不用被欺负的那么惨了。安心，你不就是仗着叶家欺负人吗？我就是欺负你，怎么了？
我就是欺负你，怎么了？谁家我命好，就是叶家人呢？你心里啊，肯定嫉妒死了吧？不过呀，你再怎么嫉妒也没用，我爸永远不可能是你爸。叶军这种是非不分的人，就算是我爸，我也不要。做你的春秋大梦吧，赶紧滚，别打扰我和白寒亲热。安妮，白寒，你去哪？你不是要和我在一起吗？安妮。还是先弄清楚叶军和安心是否真的有关系再说。叶伯伯，你来干什么？我这儿不欢迎你。我今天来是想和叶伯伯谈谈，我们多年的交情不能因为一点点误会真的老白吧？你这是来求和的？一点心意，我给叶伯伯赔礼道歉。别以为你送了东西我就心软放过你。抛开两家的公事不谈，毕竟叶伯伯是长辈，送点礼物也是应当的。行啊，还算懂得礼数。什么东西啊？抱歉叶伯伯，这包装纸太新了，把您伤到了吧？来人，爆炸一下！擦破皮而已，我没那么娇气的，不用爆炸，你坐吧。既然来求和的，我也不为难你们傅氏了。其实我一直还很欣赏你。怎么样，想好了没有？愿不愿意和我女儿结婚呢？我不愿意。你不愿意也得愿意，难道我女儿配不上你吗？我不喜欢她。傅占庭，你并不知道好歹，有多少人求着我把女儿嫁给他，你竟敢拒绝我！叶伯伯，您这是强人所难。我有妻子，而且我也很爱她。那你今天来干嘛来了？求和？想都别想！既然您执意如此，就当我今天没来过，先告辞了。傅占庭，白寒，你真来找我爸议和啊？你这么乖，想要我怎么奖励你啊？白寒，你真来找我爸议和啊？你这么乖，想要我怎么奖励你啊？要不然，我们今天晚上酒店见，好不好呀？好帅啊，连背影都这么帅，不愧是我心目中的小狼狗。爸，我想去逛街了，你给我一点零花钱呗。来，拿着，想买什么呀？尽管买，爸有钱。爸，我可太喜欢你了，你对我真的太好了，你真是世界上最好的爸爸，我以后呀再也不用羡慕别人了。哦，静儿，我想问你一件事儿，你愿不愿意和傅占庭结婚呢？哦，静儿，我想问你一件事儿，你愿不愿意和傅占庭结婚呢？傅占庭，傅家那个又老又丑的老头子。不过他好有钱，等他死了，我就可以继承他的遗产，成为富婆，包养各种小奶狗、小狼狗了。星儿，哦，爸，我想和他结婚。好的。既然你愿意啊，我一定会满足你的心愿的。让傅占庭娶了你，你就准备好
做一个最美的新娘。爸爸要把你的婚礼办得盛大无比。谢谢你，爸。安宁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马上就要嫁进傅家。傅远已经被送出国了，你怎么可能还能嫁进傅家？傅远已经被送出国了，你怎么可能还能嫁进傅家？傅家又不是只有傅远一个人，我要嫁的当然是傅家掌权人傅占庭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马上就要嫁给傅占庭了，怎么样？嫉妒吧？不可能，傅占庭根本就不喜欢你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凭什么说傅占庭不喜欢我？他是不可能娶你。不娶我，难道娶你吗？你要知道，我爸是叶军，我们两家可是门当户对呢。离婚吧，傅占庭不要我了。你怎么了？怎么魂不守舍的？你怎么了？怎么魂不守舍的？你是遇到什么事情了吗？你告诉我，我可以帮你解决的。占庭，我想毁约。什么意思？我们离婚吧。你说什么？我不同意。为什么不同意？你难道要像傅远一样羞辱我？不要脸！我怎么羞辱你了？你在胡说什么？你都准备和安心结婚了，你难道是想让我做大，让安心做小吗？她可是叶家大小姐，你舍得委屈她？我什么时候说要跟安心结婚？那天你在安家和安心卿卿我我是什么意思？或许你是想让安心做大，让我做你见不得光的情人。或许你是想让安心做大，让我做你见不得光的情人。安妮，你别胡思乱想。我去安家只是做戏，我跟安心没有任何关系。什么做大做小，乱七八糟的。那你和我结婚也只是做戏吗？安妮，这不是一回事。我累了，我不想和你吵架。我们离婚后，你也不用再受我所累，担心傅氏破产，你也可以做叶家的乘龙快婿。傅氏，你只会怨我。我说了，我不同意离婚。安妮，你再等等我，我会把所有的事情给你解释清楚。你好好想想吧，我们本来也是契约婚姻，不是？我们本来也是契约婚姻，不是？副总，检查报告出来了，安心根本不是叶总的亲生女儿，安宁才是。我猜的果然没错。安妮，傅占庭，今天来我这儿，想清楚了吗？想和我的女儿结婚？不是，我今天来是为了另一件事。既然不是谈婚事儿，那我们之间就没什么可谈的。你可以走了。叶伯伯，我建议您先看完这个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怎么可能啊？星儿怎么可能不是我的亲生女儿呢？事实就摆在面前，绝无可能！我亲眼看他做了鉴定，结果怎么可能出错了？这份报告是用了安心的头发和您的血做的样本鉴定。你哪来我的血呀？
上次送您礼物，您手指流血，我留下来。好啊，你是故意的，你根本不想和我议和。为了真相，我不得不使点手段。傅占庭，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你有这份报告，我就会相信你。谁知道你不会把份假报告来骗我？您觉得不会拿着血缘的事情跟您开玩笑？怎么不会了？为了安宁，你弄份假报告不是不可能的。毕竟你为了他，连傅氏你都不在意了。连傅氏你都不在意了。叶伯伯，您太固执己见了，事实就摆在眼前，您还不信？您要是真不信，您大可可以自己去亲自做。别以为我不懂你的险恶用心，你就是想弄份假报告，让我的心软，放过你这个女人。我告诉你，绝无可能。星儿，你怎么来了？爸，什么不可能啊？你在说什么呢？白涵，原来你也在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你拿来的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只不过告诉叶总真相而已。星儿，别看假的，我不会相信的。你呀，就是我的女儿。星儿，别看假的，我不会相信的。你呀，就是我的女儿。爸，我就说嘛，我怎么可能不是您的亲生女儿呢？白涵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为了安宁，你竟然要挑拨我和我爸的关系。真相如何，你自己心里清楚，不是哭就可以掩盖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们就喜欢欺负我，都想来踩我一脚。我好不容易才和我爸相认，你们就有红来搞破坏。星儿，别哭了，爸爸心疼啊，乖。为什么老天爷对我这么不公平？我小时候没人疼，没人爱，受尽欺负，我好不容易才和我爸相认，你们还要来破坏。我好不容易才和我爸相认，你们还要来破坏。星儿受苦了，以后有爸爸在啊，没人敢欺负你的。别哭啊，爸爸心疼啊。都是你傅占庭，弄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害得我女儿伤心，你给我滚！你就是傅占庭。好啊，安宁那个小贱人，既然早就知道白涵是傅占庭，还早早的跟他结了婚。不行，我必须让他们离婚。傅占庭只能是我的。星儿，没错，你不是一直喜欢他吗？怎么还想嫁给他吗？爸，你说什么呢？害羞了。傅占庭，星儿喜欢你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回去跟安妮离婚，娶了我女儿。不可能。害羞了。傅占庭，星儿喜欢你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回去跟安妮离婚，娶了我女儿。不可能。爸，您先消消气，我来劝劝他。傅占庭，我爸刚才说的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吗？想都别想。你难道就不想知道安宁现在在哪儿呢？只要你肯宣布和我订婚，我就把安宁给放了。做梦！让开！傅占庭，你别后悔，我让你永远都见不到安宁。傅总找到夫人了，这是他的定位。快开车！安妮，你别走，跟我回家。放手，不跟你回去。你不跟我回去，你去哪儿？你是我老婆。
安妮，你别走，跟我回家。你放手，我不跟你回去。你不跟我回去，你去哪？你是我老婆。马上就不是了。我说过了，我要和你离婚。你去找你的安心吧。我跟安心一点关系也没有，我也不会跟你离婚，更不会娶她。你怎么就是不相信我呢？我怎么相信你？难道你会为了我这一个契约妻子和叶家反目成仇吗？你怎么就不相信我？你要是担心我因为这个会跟叶家反目成仇，我告诉你不可能，我也更不会因为这个跟你离婚。你现在说的这么笃定，可叶家现在不就在逼你娶安心吗？他们逼不了我，我也不是那么好拿捏的。你现在也许不会说什么，可等到傅氏真的破产了，你心里也不会后悔吗？与其到时候被你嫌弃，还不如现在趁早离婚。干什么？你放我下来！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你混蛋！混蛋总比老婆跑了好。叶伯伯得罪了。傅家庭，你干什么？等会儿您就知道了。傅家庭，我警告你，这是绑架，赶紧放了我，要不然我饶不了你。傅暂停，你带我来这里想干什么？拿去化验。傅暂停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居然敢带人绑架我，信不信我让这牢底坐穿？叶伯伯，我这也是迫不得已。我之前给您的报告您不相信，我只能出此下策。好啊，你贼心不死，还想挑拨我和星河的关系，你呀，卑鄙无耻！您先休息一会儿吧，等结果出来了，你想说什么都行。好啊，你贼心不死，还想挑拨我和星河的关系，你呀，卑鄙无耻！你先休息一会儿吧，等结果出来了，你想说什么都行。我呸！你斗不过我就来阴的，想让我放过你，我告诉你，没门！傅展庭，你到底想干嘛？为什么要让医生采我的血啊？安妮，你才是叶伯伯的亲生女儿。我之前去安家之所以接触安心，就是为了拿到她的头发做鉴定。不可能，安心才是我的女儿呢。我也不信，我怎么可能是这种人的女儿？就算是，我也不会认。哼，我也没有你这种恶毒的女儿。安心善良漂亮，你根本就比不上她。善良漂亮，你不愧是真眼瞎，你们俩也不愧是父女。你们俩别吵了，等结果出来了，你们就知道我说的是不是真的。副总，结果出来了。等结果出来了，你们就知道我说的是不是真的。副总，结果出来了。怎么样？安妮小姐确实是叶总的亲生女儿。这个结果不可能作假。如果你们还不信，可以去鉴定中心当面鉴定。根本就不配做我的父亲，哪有父亲这样对女儿的？哇！傅展庭，你又在挑拨我和我爸的关系。这个报告就是作假的。作假？你们傅家在云城只手遮天，要作假一个报告，有什么困难的？我想起来了，我女儿背后有一个新型胎记。安心，你有吗？爸，你宁愿相信傅展庭，也不相信我。我是你女儿啊！我是你女儿啊！我们做过鉴定的呀。是啊，你是我女儿，就应该有这个胎记啊，正好给他们看一看，让他们死心不更好吗？可是爸，那个胎记在后背，你难道要这么多人看我的后背吗？你不愿意给我们看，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这个胎记，但安宁的背后就有。你不要碰我！叶伯，
看吧。女儿，你是我女儿。好啊，我心南被你这个瞎子骗子给骗了，为了你打压我亲生女儿，你太不要脸了！好啊，我心南被你这个瞎子骗子给骗了，为了你打压我亲生女儿，你太不要脸了！是你要让我做女儿的，你自己认错人了，怪谁？好，既然敢骗到我的头上来了，还这么理直气壮的，安心是吧？你们安家完了？你想干什么？你不能动安家，安妮吃我们家的，用我们家的，敢伤害我，他就是忘恩负义，是白眼狼！你们安家有胆量做冒充别人身份的事儿，却有胆量承担我的怒火。现在立刻马上你给我滚出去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安宁，爸爸对不起你，你能原谅爸爸？别碰我！安宁，安宁，安宁，叶伯伯，安妮有点难以接受，不过您放心，我会去找她，她会想开的。妈，赶紧收拾东西跑！好，你不是马上就要跟傅占宁结婚了吗？而且还成功骗过了叶军，成了叶家的千金，干什么要跑啊？妈，我露馅了，叶军已经和安宁相认了，我们再不跑就只能等死了！啊？那还等什么？快赶紧走啊！你要去哪儿？你要去哪儿？安宁，放过我们吧！当年我不是有意要偷走你的，我只是一时见钱眼开，看在我们多年的感情份上，放过我们好吗？我一直把你当我的亲生母亲，可你是怎么对我的？你有把我当你的亲生女儿吗？安宁，我把你养这么大，虽然没有生育之恩，还有养育之恩呢，你不能这么心狠，放过我好吗？我们之间没有任何情谊，自为之吧。我已经把这栋楼封了，你们俩准备下辈子安排。走吧，我带你去见叶伯伯。安宁，安宁。安宁，你来了，来，走。不，阿玲，以后就叫你阿玲好不好？之前那样对你，是爸爸被骗了，爸爸向你道歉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我不接受你的道歉。安妮，叶伯伯是做你伤害了你，但也是情有可原。叶伯伯只是太在意女儿了，所以才会被蒙骗。对，当年你被人抱走了，我可找了你10几年，现在终于找到你了，总算对得起你吧。我也不怪你，但是爸爸可以等到你气消的那一天，你再认我，好不好？爸，我接受你的道歉，原谅你。好，安宁，我在这儿，总算是皆大欢喜。什么皆大欢喜啊？傅占庭，我说过了，我要和你离婚。你自己看看背后的欠条。大
当时欠条明明写的1年后还清，怎么改成1辈子了？傅占天，你耍无赖！安宁，你欠我的要用1辈子还。你想离婚，下辈子再说吧。